请注意了，居民朋友们请注意了，每天晚上6点整，新北方新闻正前方准时开播。魏大爷自制捕鼠器，土办法好使没污染，伸缩自如方便卫生，铁岭老赵搞了个筷子发明，有爹娘却四处流浪，12岁小旭有家不愿回。又是周一，各位工作顺利，新闻正前方欢迎您。说起四害，老鼠打头阵。话说20年前，为了抓耗子，小到中小学生，大到厂矿干部，还大张旗鼓地教过一阵子耗子尾巴。在大伙一丝不苟的沉重打击下，这耗子不敢白天过街了，都得走夜道。可是最近魏大爷家里的耗子闹得却很凶，一怒之下，老魏大爷发明了能力超群的捕鼠神器，就是耗子精来了，他也得死翘翘。这玩意儿我这不治上了吗？一块木板，两根木条，三把粮食，四块砖头，捕鼠神器成了。它的名字很凶猛，那叫天塌地陷。只要耗子敢往里钻，顶上的木板，地下的坑，上面的往下砸，下边的往下落，天塌地陷，威力无边。再下以后有17、8个，一天晚上一个，一天晚上一个，基本是这样。有隔一天一个，有一天晚上逮了俩。魏大爷，我看你这玩意儿跟以前扣麻雀枝的簸箕挺像啊。听这话他可不乐意，他说俺这是全自动的，先进的很呢。杠杆作用，我这耗子吧一吃这个绳儿，这个棍儿这么一动，它动开以后，这个棍儿一翻，这不是掉下来了，掉下来这管子都砸住了，一拍一个准儿，招招毙命。老爷子，你跟这耗子仇恨不小啊。我种点这个豆角，豆角刚一冒芽他吃了，种点花黄瓜，哎，豆角一冒黄瓜一冒芽他给吃了，种点花籽，花籽刚一露苗又给吃了，让我吃的我实在也没招了。现在的耗子实战经验相当丰富，看见老鼠药他都绕着走。天塌地陷，名字凶猛，可外表不起眼，很有迷惑性。他的土办法很灵光，现在他很有激情。是不是刚刚社区呢？介绍介绍，谁有谁家像我这样也可以用这办法逮耗子。这个东西有什么好处呢？这玩意儿吧，它有个好处啥呢？那耗药吧有毒，因为孩子什么，谁要是捅了、找手摸了，一吃东西，把孩子毒着怕。它这玩意儿呢，它没有毒，它是个环保东西。真有个研究、啊，不是别人能用我能用也叫他，我麻烦我帮他做俩呢，谢谢谢谢了啊。魏大爷，请正前方给他做个广告，要是谁家里闹了耗子不要着急，请魏大爷帮忙，他现在是捕鼠能手，捉耗子也很有一套，而且他还分文不取，全心全意为大家服务。都说愤怒能出诗人啊，原来这愤怒也能出发明家。要是谁家也被耗子困扰了，需要魏大爷帮忙的，就跟我们说一声，我们帮您跟魏大爷联系。要说这生活质量提高了，聪明人就是多。铁岭西丰县的老赵最近也搞了一个发明，要跟大伙儿显摆显摆。这个东西谁家都有，平时两根棍儿吃饭派用场，对喽，就是筷子。出门还带着筷子，您这也忒不见外了吧？他说俺这筷子才是宝呢，走哪儿俺都显摆到哪儿。俺这筷子就是餐桌的那个，是做拉出来之后，首先用开水消下毒，就可以正常。进餐了，嗯，吃完饭接完餐之后，还是同样用开水消毒，用这个餐巾纸开净擦净之后，锁回去，放在盒里头就可以带走了。他好得意呀！厕所的吧，嗯，非常卫生，嗯，携带方便。可以为国家节省大量的这个资源。哎呦，这筷子还是蛮好玩的嘛，您哪弄来的呀？我发明这筷子就是说是可以伸缩。你发明它有什么用呢？那郭冬临做个广告，大树哇哇都伐了了嘛，都伐净了，说是说为了子孙后代考虑，就是说是，这方便筷子尽量少用，
原来你是想用这筷子来取代方便筷子，可是平常俺们用筷子都习惯了，这带伸缩的能得劲儿吗？有些就是朋友啥担心，说是用的时候可以是不是能缩回去，你看就是非得非常用力它才能缩回去，那些细小的东西哈，哎，都非常好使。嗯，花生米不用担心说，哎呀，它这个筷子哈，是不是跟其他筷子有不同的地方？那完全没有。筷子不大，可他费了2年的脑细胞才研究出来的。现在他走哪儿都带着它宣传呢、啊。自己走到哪儿都是用它那个进餐，或者在车上啊，或者饭店呐、啊，一些亲属、朋友、同学，或者偶尔邻桌的这个都在用餐的这些人哈，我这跟他们探讨。您看这筷子咋样？你要是从方便的角度吧，我拿着它，我感觉还是麻烦。还不如伸手拿筷子方便，但是从节能的角度呢，值得推广。带着方便呗，带着方便，节能，挺讲卫生的。就买一双吧，要我的。你们这么捧场，他好激动啊！他脑子很灵光。2008年中国办奥运会，五湖四海来的客人多了去了。要是人人都用得上这样的筷子，会节约好多的能源，而且他也可以发财哟。现在他连广告语都想好了：节能环保，利国利民。方便卫生，旅行佳品。新闻正前方，佩服农民老赵这种心想国家又自力更生、致富发家的聪明人。我们也愿意免费替老赵做个广告，要是您想跟他合作，就赶紧打我们的热线电话吧。节约能源，爱护我们的地球，人人有责呀。老话怎么说来着？知识就是力量啊。放在现在市场经济，知识还是资本了，不用工厂机床，就一颗爱思考的脑袋，老赵这就具备发大财的潜质了。目前咱们国家号召节源降耗，老赵这个发明就蛮能跟得上时代的步伐。哪家公司要是真看上了老赵的创意，就赶紧跟他联系，别错过发财的好机会啊。老赵这边寻找投资伙伴，沈阳还有一个小赵想跟我们唠唠小偷公司给他的启发。相信大家都听过牛群和冯巩的相声《小偷公司》，我还前两天真发现了，在南方那边还真有一个真实版的《小偷公司》。听说这个真实版的《小偷公司》，上有董事长、总经理，下有普通员工，公司还下设了各种部门，比如说训练部，专门训练其他小偷偷盗的技能，还有流动部，就是说帮助其他小偷去寻找下手的目标。这个小偷公司的制度还非常好，奖惩分明。如果说在小偷上班的时候，被警察盯上之后，还有后勤部安排他去休息，去避风头。执行任务当中被其他市民打了，还不用担心他的医疗费。公司已经替他交了意外伤害保险，但是他在得手之后，他的所得的财物必须要上交公司，由公司统一发放。如果是私吞公款的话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听了这个消息之后，我感觉现在的小偷公司都这么系统化、管理科学化，我们现在的正规的公司的老板是不是应该好好想想了？精彩生活重新定义，福特 S-MAX 活得精彩。沈阳商业城第10届金旅节盛装启幕，3月23号到4月1号，新款鞋折上满100减32.8元再送礼，冬靴全场出清3.28折起，国际名品限时大抢购，精美好礼真情送。沈阳商业城，迷你数码相机品质新定义，精巧炙热的诱惑，尼康 Coolpix S200。拨打024-2318-6688，新北方让生活更精彩。沈阳多云转晴3到10度，大连晴5到10度，鞍山晴转多云3到12度，抚顺多云转晴-4到10度。本溪晴2到9度，丹东多云0到10度，
锦州晴0到13度，营口晴1到9度。阜新多云转晴，0下1到10度，辽阳多云转晴4到12度，铁岭多云转晴0到9度，朝阳晴0下3到12度，盘锦晴0到8度，葫芦岛晴转多云2到11度，大连晴5到10度，沈阳多云转晴3到10度。新北方新闻正前方，欢迎回来。想知道今天路面上有什么新的信息吗？孙红告诉你。孙红你好。哎，林林你好，观众朋友们好。那首先呢，有一条信息要向大家通报一下，由于奥体中心施工，现在富民桥到浑南中路这一路段是封闭的，预计封闭时间要到2007年底。那途经这里的车辆呢，您可以从河畔新城路口绕行，或者是按照路口的指示标志来通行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组标新立异的车体广告。这是今天下午1点多钟的时候，我们在